看见中国，连接世界。这里是澳洲中华电视中国故事节目。从检测机器人到氢动力无人机，一场关于未来能源的变革正在发生。在中国国际氢能大会上，多项前沿技术集中亮相，能精准发现泄漏的机器人，可在极寒环境飞行的无人机，还有续航1000公里的氢能发动机，甚至一杯咖啡也能用氢来焙烧。氢能不只是能源，更是未来生活的答案。中国正在打开一个全新的能源时代。